特朗普强调，一个可以接受的协议是在对知识产权的侵犯行为采取行动之外，还要进一步开放中国的经济，准许美国参与竞争。财经记者黄成静、蔡婷怡文，郝州。在即将召开的 G20 峰会期间，中美两国有很好的机会达成协议，而且特朗普总统对此持开放态度。白宫国家经济委员会主任库德洛在11月27日的最新表态中称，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将在阿根廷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举行的 G20 峰会上与美国总统特朗普进行会面，并共同参加一个西式晚宴。各方关注的焦点是两位领导人能否让世界上最大的两个经济体握手言和。今年6月在数轮谈判未果后，美国正式对500亿美元的中国输美产品征收 25% 关税。9月特朗普进一步加码，宣布对2000亿美元的中国产品加征 10% 的关税，这批商品的税率将于2019年1月1日起增至 25%， 而且特朗普威胁称将对其余2670亿美元自中国进口产品加征关税。迄今为止，面对美国不断升级的关税措施，中国对自美国进口产品也同步进行了反制。在中美相互加征关税的激烈对抗中，中国股市在过去半年内下跌近 20%，一度高涨的美国三大股指从10月也开始不断暴跌，至11月底已经几乎抹平了全年的上涨。国际关系学者石英红对财经记者指出，目前中国的国际战略阵线严重收缩，政权应对贸易战成了首要事务，必须确保经济金融不受伤害。自11月1日习近平一约同特朗普通电话之后，中美双方便在各个方面保持着密切接触，为两位首脑在阿根廷的会晤进行准备。世界级的领导人在共同举行晚宴结束后发表联合式国际惯用做法，但库德洛称目前尚不清楚两位领导人是否会发表联合。中国人民大学国际关系学院教授李威认为，一个可以参照的指标是美国是否会按原计划在明年1月1日继续提高税率。两位领导人能否达成协议取决于如何定义协议。今年5月刘鹤副总理赴美谈判期间也曾达成协议，但没有书面公开文字，因此检验 G20 习特会是否取得重大进展的一个方法，就是看明年1月1日的期限是否会取消。李威对财经记者指出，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耿爽11月27日在例行新闻发布会上指出，中美经贸合作的本质是互利共赢的，中方愿在严肃、平等、诚信基础上通过谈判磋商解决经贸问题，同时我们也会坚决捍卫自身合法权益。不久前习近平主席与特朗普总统通电话，两国元首一致同意要推动中美经贸问题达成一个双方都能接受的方案。不过特朗普日前在接受华尔街日报专访时被问到是否愿意暂停对中国商品加征关税的计划，特朗普回答称，我认为不大可能， highly unlikely。 特朗普还强调，对他而言，一个可以接受的协议是在对知识产权的侵犯行为采取行动之外，还要进一步开放中国的经济，准许美国参与竞争。11月12日，美国方面称收到了来自中国的一份包含142项内容的书面回复，其中包含三大类内容：中方愿意谈判采取更多行动的项目，中方已经在采取行动的项目，以及中方视为不可磋商的项目。不过库德洛称，在中美双方谈判代表近一个月来的一系列接触中并没有取得太多进展。美国商务部长罗斯曾在本月15日表示，两国首脑在 G20 会议期间可能取得的实际成果，充其量是就化解贸易紧张关系的进一步谈判达成框架协议，不能指望两位首脑会讨论详尽的细节，比如液化天然气的数量等等诸如此类。罗斯指出，他们会讨论大局，
但是如果进展顺利，会为未来的谈判确定框架，我们肯定不会在一月或之前达成全面正式的协议。这不可能，罗斯表示。尽管无法达成全面协议，但已经算是重新开启了对话机制。一旦谈判再次开启，会需要一些时间，可能要到明年下半年才会达成协议。丹斯克银行驻哥本哈根的国际首席分析师兼中国经济学家梅伦 Galling Volmarin 对财经记者称，这位经济学家很早就预见了中美贸易战爆发的可能性。他在2017年12月发布报告称，未来一年贸易摩擦变得针锋相对的风险再次增加，要密切关注美国的知识产权、干预等领域的可能行动，而这可能会引发中国的报复。当时特朗普刚刚带着2500亿美元的巨额订单从北京回到美国一个月，距离钢铁关税的问世也还有近三个月的时间。而梅伦现在预言全球最大的这两个经济体在2019年开始解冻相互之间的关系，理由是对于特朗普来说此刻是最佳时机。首先，美国市场最近开始走软，经济关键数据也略有放缓，他可能觉得现在所能撬动中国的杠杆力度正是最大的时候，他能达到一笔能够让他宣称胜利的交易。梅伦指出，如果特朗普以更高的关税进一步升级当前的局势，那他就冒着开始在更大程度上伤害美国经济和市场的风险，这显然会削弱他与中国达成协议的筹码。梅伦告诉财经记者，值得注意的是，此前曾对中国恶言相向的白宫国家贸易委员会主任彼得·纳瓦罗并不会随特朗普的代表团前往阿根廷。纳瓦罗本月早些时候在华盛顿智库战略与国际问题研究中心发表讲话时抨击高盛和华尔街是中国政府的无偿外国代理人，称他们的使命是施压特朗普达成某种形式的协议。纳瓦罗的上述言论遭到了库德洛的批驳，后者称纳瓦罗关于中国的言论错得离谱。不过任何中美之间关于贸易的协议还有一位绕不开的人士，即现任美国贸易代表的莱特希泽。一位美国商界人士对财经记者指出，在他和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交流的印象中，莱特希泽团队鹰派十足的态度让他有些讶异，其从战略角度出发的思考完全不同于以往。他们甚至认为当下不该与北京谈判，莱特希泽认为他需要更多筹码。今年中美两度可能达成协议方案，包括商务部长罗斯和财政部长姆努钦主导的两次谈判，最终均因为莱特希泽的阻挠而无疾而终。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